这个元素的节点操作的话，我们在这个什么呢？在原生里面没有说，为什么没说呢？原生里面节点操作什么呢？一堆不兼容啊！你用这个方法在这里可以用，在那个浏览器里面用不了啊，一堆的不兼容是吧？所以要写一堆的兼容的 JS 代码是吧？所以说 jQuery 的话是帮我们什么躺过了这个不兼容吧，直接我们写个东西就是兼容的啊。好，那么的话节点操作在我们实际开发中的话，就是特别是对于列表的一些操作是吧？列表的话，比如说我们把一些人员的信息给显示出来了是吧？然后我们对这个人员信息进行一些排序啊，然后增加啊、减少啊、修改啊，是这样的，就会做到这些操作啊。这个操作啊，就是关于这个元素节点操作啊。节点操作，那么的话，首先第一点啊，节点的话就是包括哪三种呢？一个是什么？创建节点是吧？创建一个标签，然后的话。创建完之后，这个标签还是在什么？还是在程序里面没有放到页面上啊。然后的话，什么要插入节点吧？插入到页面上啊。然后第三点什么呢？就是删除节点，就是说你这个标签我不要了，我把它删掉啊，叫删除节点。大概是这三种操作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节点操作啊。节点操作。好，首先我们把这个 JS 引进来啊，好，那么既然是节点操作的话，我们先来看一下，比如说先在页面上放一个 div 是吧？比如说放一个井号 div 一是吧？这样一个 div 是吧？我放一个 div 啊。放一个 div，我想往里面放东西，是不是这样的？往里面放东西啊。好，比如说我来写一下。好，首先的话怎么样呢？要获取它吧，才能往里面放东西，是吧？然后先写一个 ready，是不是这样的？function 啊。好，那么的话，我往这个里面这个 div 里面放东西，比如说这个井号是吧？井号这个什么嘞？这个井号 div 一是不是获取到它了，是吧？好，如果是它原来就是空的，是吧？原来都是空的话，我往里面放东西，比如说 HTML，是不是可以这么放啊？这个相当于是用字符串的方式塞进去吧，这是一种啊。那么这种方式的话，怎么样呢？能用就尽量用，不能用就用我们的节点操作。为什么能用就尽量用呢？这种方式的性能是最高的，直接用字符串的方式塞进去啊。性能最高啊，好，那么这个写一下啊，通过这个 HTML HTML 里面啊 HTML 的字符串啊，字符串的方式啊。字符串的方式，HTML 的字符串的方式添加什么嘞？添加节点啊，添加节点，性能最高啊，性能最高。好，这是一种方式是吧？一种方式啊。好，这种方式加的话，我们先来这么啊，先这么演示一下啊。那么如果说我们不用这种方式，就用节点操作是吧？节点操作啊。好，那么如果说我这个里面有点东西，比如说一开始就有一个 H1 标签是这样的啊，H1 标签啊，比如说这是一个什么嘞？H1 是吧？H1 元素是吧？好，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怎么样呢？如果说我们想在这个里面再塞东西，比如说再来看一下啊，比如说这个时候我们先把打开吧。如果这个时候我想再在里面塞东西，比如说塞一个 A 标签进去是吧？看一下啊，好 A，REF 等于一个什么嘞？等于一个什么井号是吧？好，假如这样子是吧？那这里面是一个 A，然后是链接是吧？好，链接啊，好，如果这样一个东西的话，这样塞进去是不是有问题啊？塞进去肯定有问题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好，假如说不写这一句啊，
不写这一句的话，那么就是这样子的吧，不写就是这样，这是里面有个链接吧，不写这一句啊，不写这一句，看一下啊，好，存一下啊，存一下，再来跑一下这个页面。好，这是一个 H1 标签是吧 ？H1 标签啊，比如说是这样一个结构是吧？这样一个结构啊。好，这样一个结构的话，什么 DIV 里面有个 H1 标签吧？这没问题是吧？好，这。刷新一下啊，好，这没问题啊。那么如果说我用这一句加上去之后怎么样，是不是会覆盖掉啊，是覆盖掉这一句啊，看一下啊，如果这个时候的话再来看一下啊。好，我来刷新一下是吧，刷新这个时候怎么样，它是不是变成了一个 A 标签呢是吧， A 标签啊，就是把原来的覆盖掉了，就是完全重写了吧，重写它里面的东西啊，这是它不好的地方是吧。如果说我真的要保留这个东西怎么样呢，先是不是要把它获取到啊，获取到之后然后把这个东西加上去是不是可以啊，是不是只能这么写啊是吧，只能这么写是吧，比如说是它里面的 HTML 是吧，比如说那可以怎么写呢，那可以这么写是吧，比如说 dollar 什么呢啊，再写一下啊， dollar 这个什么这个啊井号 DIV1 是吧， DIV 然后它的什么呢，点 HTML 吧，这是获取到它吧，然后再加上一个它的那个，加上这个是不是这样子啊，这样子才是对的是吧，这样才对是吧，就是说我只是想把这个 A 标签放到它里面不动原来的，是不是这样的，我想把这个 A 标签放到什么呢，这个 H1 的下面不动原来的，是不是这样子啊，就这样子才对吧是吧，再来看一下啊，刷新一下，这样是不是才对啊是吧，这个不动然后把链接放到这里来，是不是这样的，链接放这里来啊，好，怪怪的啊 ，href 啊，好，刷新一下是吧？刷新一下啊，这是关于我们如果说不学这个节点操作的话，那么用 HTML 的操作是这么做的是吧？好，这么做的话怎么样呢？就是性能最高啊，性能最高。好，那么如果说我们这么做的话就有点麻烦是吧？有点麻烦。如果说我们想什么精确控制节点放的地方的话，就需要用的节点操作啊。那么把这个注掉啊。如果是节点操作的话，这个时候想插入一个 A 标签怎么插入呢是吧，那么可以这么做是吧，可以先什么呢，先新建一个 A 标签是吧，比如说新建一个 A 标签啊，比如说 dollar 什么呢 dollar 啊 dollar A 吧 dollar A 啊，就是给它赋值，把它放在一个变量里面是吧，等于 dollar 什么呢，这个这样一个 A 然后 href 等于一个什么呢，假设等于一个井号是吧，好，这样一个 A 标签啊，好，比如说这个里面是一个链接是吧，链接两个字啊，好，链接，好，这是新建的一个 A 标签吧，新一个 A 标签啊，好，新建一个 A 标签，然后的话把这个 A 标签放到这个里面来，是不是这样的，放这个里面来啊，放到这个里面来的话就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我们用的最常用的就是什么 append， 刚刚我们用过了吧，append 就是什么呢，从子元素的最后面插入啊，最后面插入，比如说这个什么呢，这个就是这个，再来一个 dollar 什么呢 dollar 这个啊，这个井号什么呢 div1 吧 div， 然后是 append 啊 append 一个什么 dollar a 吧 dollar a 啊，放进来啊，好，这个时候再来看一下啊，这个注掉了是吧，这个注掉了，看一下这个是不是可以是吧，可以啊，好，来新建，来刷新一下是吧，刷新这个地方是不是一样的，是不是一样的是吧，效果是一样的吧，啊，插入进来了啊，好，直接放到这个里面的后面是吧，好，那么的话这个是什么，新建一个元素吧，新建一个元素，然后是新建一个元素啊，新建一个元素，一个 A 元素，然后把它赋值给是吧，多了 A 吧，多了 A 啊，好，那么这是一种啊，新建元素这是一种是吧，那么还有的话怎么，我们新建元素还可以这么新建，就是说直接写这个标签啊，写标签的话那么就没有这些东西了是吧，比如说我们再来假如说是
这么写吧，比如说这个，再来一个啊，再来一个多了 a 吧，多了啊，好，多了 a 假设等于什么呢？这个多了是吧？这么写是吧？直接写个 a 标签，这么写是吧？好，这么写之后的话，相当于是什么呢？就是没有，它会最终放进去的是一个什么呢？放进去的是一个 a 标签啊，然后没有这些字，是不是这样的？有这些字啊，假设是来一个二吧，把它放下来吧，放下来啊。这个是第二个是吧？好，第二个的话我也把它放进去是吧？放进去啊。好，那么的话怎么样呢？再来一个什么多了什么呢？这个井号 ,div1 是吧？我再 append 一下是吧？ append 啊。append 这个多了 a2 是不是这样的？多了 a2。好。好，这个时候看一下是什么效果是吧？这时候看一下什么效果啊。那么这个时候来刷新一下这个页面是吧，刷新一下啊。那么这个时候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个 a 和反斜杠 a 啊，是吧？它相当于是塞一个空标签进去，是不是这样的？塞一个空的标签啊，就是说你如果你想创建一个空的标签的话，是用这种方式是吧？空标签啊，就是里面没东西，然后又没属性吧，可以用这种方式啊。好，相当于是塞完这个 a 然后就塞这个 a 是吧。好，这是两种创建元素的方法啊。好，那么这个是新建一个空的啊，新建一个空的 A 元素啊，啊，新建一个带有什么呢？带有属性，这个 A 是带有属性的吧，是吧？带有属性的 A 元素啊，这是新建一个空的 A 元素啊。好，这是新建元素的话，就是这两种方式吧，这两种方式新建啊。新建元素这两种方式。好，这是关于什么这个节点操作的新创建以及什么放到页面上吧，放到页面上啊。好，再来看一下啊，那么再往下看啊，刚才是新建节点，然后插入节点的话是我们用了什么呢？ append 吧是吧？ append 啊， append 是什么呢？就是在现成的元素的内部从后面插入元素，是不是这样的？就是放到后面啊。好，那么的话 append 这个东西呢，还有一个比较绕的叫 append to 是吧？ append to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啊，它相当于主谓宾相反的，主谓宾相反的啊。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 append 的话是它怎么呢？它里面要放入 a 是吧？然后 append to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要放入到它的里面去，这个意思啊，这个意思啊。好，比如说我这个地方我再写一下啊，这个 a 要放到它里面去吧。好，比如说这个地方是这么写的啊，把它注掉是吧？那么这个时候什么呢？写反了是吧？多了 a 要 append to 里面是吧？ append to 吧， to 到谁呀？ to 到这个什么呢？这个多了什么呢？井号 div1， 这个明白没有？就这样子是吧？啊，好，一个是我这里面要放入一个 a， 一个是我要放入到谁的里面去，这样子的吧。好， append to 啊，如果是这样的话来看一下是不是这样子是吧，效果是不是一样的啊。好，来刷新一下是吧，刷新的这个时候是不是效果是一样的啊，效果是一样的吧是吧，效果是一样的啊，一个是 append， 一个是 append to 啊。好，那么这个是注意一下啊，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元素，就是复元素吧，复元素类放入子元素是吧，类的后面啊，后面放入子元素吧，子元素啊，复元素类的后面放入子元素啊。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子元素，子元素放入到复元素内部的后面，是不是这样的？是不是这样的？啊，这样子的啊。一个这个是主语是吧？这个下面的话它是主语，是不是这样的？啊，这个是主语和宾语什么调换，是不是这样的？
好，这样子的啊。好，这是关于什么？这个是 append 和 append to 是吧？ append 和 append to 啊。好，接着再看一下，那么还有两个是什么呢？还有两个节点操作是什么？还有一个 prepend 和 prepend to 啊，跟它是一样的，怎么样呢？它是从什么前面插入元素是吧？从内部的前面插入元素，从内部的前面插入元素啊。好，那么的话也是一个什么主语和宾语的什么调换吧，是吧？这个是什么呢？这是父元素要放入什么子元素是吧？这个是子元素要放入到父元素里面去，这个意思吧，是吧？我们来看一下啊 ，prepend 啊 ，prepend 的话，那么同样的我来什么呢？再放点东西是吧？比如说我这个时候的话，再新建一个元素，不是？比如说我新建一个 A 标签吧，是吧？新建一个 A 标签啊，新建一个 P 标签吧。好，在这个里面前面有个段落是吧？前面有个段落 P 是吧？那我们就等于什么呢？这个段落是吧？好，这个 P 标签是不是这样的 ？P 标签啊。好，然后这 P 标签连什么？这是一个 P 元素，是不是这样的 ？P 元素啊。好，这个新建完之后也要放在页面上去是吧？放在页面上去啊。好，放到页面上去，我想放到哪里呢？我想放到这个 H1 的前面，是吧？放到 H1 的前面，是吧？那么就有两种写法吧，是吧？一种是什么呢？一种是什么？这个 dollar 什么呢？ dollar 这个井号 div1 吧， div 然后怎么样？ prepend 吧， prepend 啊， prepend 啊， prepend 是这么写的啊， prepend， prepend 吧， prepend 这个什么呢？多了这个 P 吧，多了 P 啊。好，这个时候再看一下啊。好，这个时候是不是放到前面去了是吧？好，我们来刷新一下啊。刷新一下之后，这个什么段落是不是放到前面来了？放前面啊，就是放到这个里面的前面啊，里面的前面。好，这是 prepend 啊。然后 prepend to 的话就怎么样呢？把主语和宾语对调吧，主语和宾语对调啊。好，那么 prepend to 这个的话就是这么写是吧？就是多了 P 是吧？$p 然后什么 prepend to 是吧 ？to 的话什么呢？这个 dollar 什么井号 div1 吧啊，井号 div1 啊。好，这个我应该把它存一下了是吧？啊，存一下了啊。好，这个的话就是什么呢？就是它放入到这个父集里面的前面啊，里面的前面去是吧？好，原理是一样的是吧？原理是一样的啊。好，刷新一下啊，这个是没变吧？没变，这个原理其实是一样的啊，功能是一样的，就是说它两个对调了啊，对调。好，这是关于这个啊，可以看的。啊，这个是。好，子元素放入父元素内部的前面啊。这是哎，写错了。这是父元素类的前面啊，放入子元素啊。好，这样子的吧，啊，这样子啊。好，这是关于这几个啊，这几个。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下，就是还有其他的啊，其他操作的话，那么是也是什么，也是应该说不是太难啊，只是说你要知道它的这个什么呢顺序啊。还有一个什么 after 和 instead after 啊 ，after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在外部插入元素，什么意思？就是说我要放到你的什么呢？我要放到你的前面或者后面。不是里面的后面，就是说我要在你的前面或者我要在你的后面，这个意思啊。这个不是里面的后面，就是在线程的外部的后面，什么意思呢？比如说这个 after 是吧？好，假如我再来新建一个 div 吧，是吧？好，假如再来新建一个 div， 再放一个 div 啊，比如说 dollar div 是吧？啊 ，dollar div 是吧？用一个特别的标签吧，H 标签啊 ，H 标签已经用了是吧？好，这是 H1 标签吧，我换一个 H2 标签吧
H2 标签放在它的前面是吧，嗯，比如说多了一个 H2 可以吧，好，等于这个什么呢，多了什么呢，这个啊，好 H2 是吧， H2 啊，好 H2 的话，那么就比如说这个是 H2 标题是吧，这是一个 H2，好，这样的一个什么，新建一个 H2 的标签是吧，新建一个 H2 的标签啊，好，这个时候的话我们看一下，那么的话是 after 是怎么用的是吧， after 什么意思呢，就是在这个 div， 这个 div 什么它的前面是吧，或者后面放嘛， after 就是放在后面是吧，那就是放到这里来，明白没有，放到这里来是吧，放到这里来就是 after 吧，好，那么的话就是什么呢，写一下啊，就是这个还是这个井号什么呢啊，他吧是吧，他什么呢， after 是吧， after 谁呢， after 这个什么呢， after 这个多了 div 吧，多了 h2 是吧，多了 h2 啊，好，多了 h2， 好，这个放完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再来刷新一下是吧，刷一下这个，那么这个是 h2 吧，放进来的是吧，放在这个时候怎么样，这个 H2 是不是跟这个 DIV 是同级的，就是说它的后面吧，不是说它里面的后面是吧，是就是它的后面，明白没有啊，好 after 啊，好 after to 的话是什么呢， after to 的话就是相反是吧， after to 就相反啊，好，比如说这个来一个 after to， after to 的话就是什么呢，多了 H2 啊，这个 after to 是吧， after to 啊，这个不叫 after to 啊，这是 insert after 啊，错了啊， insert after 这个不叫 after to 了，就是插入到什么呢，插入到这个什么后面是吧，插入到后面啊，好，这个是 insert after， insert 啊， insert after 啊， insert after， 然后是这个什么呢，多了 div 吧，或者 DIV 啊，好，这个是这个啊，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应该是一样的是吧，好，刷新一下是吧，刷新之后这个什么呢，写错了吗，insert R 是吧，insert 啊，好，再刷新一下啊，刷新一下之后，那么这个是放到后面来的是吧，啊，放到后面啊，这是后面啊，那么那个前面是不是一样的啊，就是 before 是吧，还有一个什么呢，还有一个这个 before 和 insert before 应该是一样的是吧， insert before 啊，好，来新建一个 H3 吧，新建一个 H3 啊， H3 的话那么就是这个 H3 啊，好，这个 H3 的话，我假如我想放到这个 DIV 的前面是吧，一样的吧是吧，一样前面啊，好，那么的话把这个复制一下是吧，这个多了 H3 啊，就是这个先把它拿来啊，好 H3， 好，这个是 before 吧， before 再来看一下啊，刷新一下啊，刷新的这个是什么，前面又加个 H3 吧是吧，前面加个 H3 啊，这个的话 DIV 的前面加个 H3 啊，这个 P 标签是属于这个 DIV 的吧， P 标签是属于 DIV 的，所以我在 DIV 前面加个 H3， 应该是在这个 H3 应该在 P 标签的前面吧，啊，前面啊，是这样子的是吧，那么同样的这一句的话可以什么呢，可以简写成这一句吧，多了 H3 insert after insert before 吧， insert before这个多了是吧，那么效果是一样的啊，好，刷新一下是吧，效果是一样的吧啊， H3 啊，好，这就是关于这个节点操作啊，节点操作就是我可以精确的什么放到某个地方吧，精确放到某个地方啊，如果说你用 HTML 的话，每次怎么样得拼一下字符串再放进去吧是吧，先把它读过来然后拼字符串再塞回来里面去是吧，它是整体的往里面塞是吧，我们这个什么呢，节点操作是什么呢，是精确的往里面塞入吧，比如我在放到它的后面是吧，
放到这 HE 的后面或者放到 HE 的前面，是吧？是比较精确吧？或者放到它的前面或者放到它的后面，是这样的啊。好，这个的话就是关于这个节点操作啊，节点操作。好，节点操作，那么这个节点操作的话，我们只是什么呢？只是这个什么对于新建的元素做节点操作吧，新建的元素做节点操作啊。那么实际上节点操作还可以什么呢？还可以对已有的节点做操作啊，已有节点做操作啊。好，那么我们可以把它改一下啊。那么这个是新建的节点啊，新建的节点操作啊，好，把它保存一下啊。好，那么的话我们把它可以把它再复制一个啊，然后006啊，006的话是什么呢？就是已有的节点操作啊，已有的节点操作，好，保存一下啊。好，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这页面上如果已经有节点了啊，来看一下啊，如果已经有节点了，比如说这里面来个什么呢？来个 H1 吧，好。这是个 H1 啊，是吧？ H1， 然后这里面来个 P 标签啊，好 ，P 标签啊，好，这是一个 P 元素是吧 ？P 元素吧。好，那么如果说这个，比如说这个 ID 吧 ，ID 等于什么 ？TIT，title 零一啊 ，title 零一啊，好零一啊。好，这个 ID 的话等于什么呢 ？P 一是吧？好，那么如果说我怎么样呢？我想把他们两个调一下位置，是吧？想把它调一下位置，那么怎么做呢？这是不是对已有的节点进行操作啊？是吧？那么我怎么做呢？我就可以什么？先把它获取到吧。比如说这个时候先看一下啊，这个的话是这个什么呢？是上面有一个什么 H1 元素吧，下面有个 P 元素，是不是这样的？好。如果我想把它调下位置的话，怎么做呢？那么就是什么，先把它选中吧，就是多了什么呢？多了这个什么，多了井号什么，井号这个 P1 吧， P1， 然后怎么样，我把它是放到它的上面，是不是这样的？放到它的上面，那么就是什么呢？就是 insert before 吧，是不是这样的？是不是 insert before 啊？就是说这个 insert before 不仅仅是说针对于新建的元素，就是已有的元素的话，它怎么弄呢？它先把它剪切了，然后再粘贴到某个地方，明白没有？就类似于剪切和粘贴啊。好，这个时候呢 ，insert before 什么呢 ？insert before 什么呢？这个它吧，就是多了什么呢？多了这个啊。好，井号什么？这个 title 零一吧 ，title 零一啊。好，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不是这样子的啊？好，这个刷新一下啊，刷新一下之后，他们两个是不是换了位置啊？明白没有？就是说节点操作不仅仅是针对已有的节点啊，不是针对新建的节点，我们已有的节点怎么样呢？像相当于是什么剪切和粘贴的操作啊，就是它可以调位置是吧？调位置是这样子啊。好，那么比如说我再来一个啊，这个是关于这个已有节点啊，那么这个是什么呢？这是前面和后面吗？如果说我们再来一个 span 吧。或者来个 span 啊 ，span 标签是吧？好，比如说这是一个 span 标签是吧？这是一个 span 元素是吧？元素啊，好，比如说这个 ID 的话等于什么呢 ？ID 的话等于什么呢 ？span 零一吧，这个元素吧是吧？好，这个元素啊，好，那么的话，刚刚我们还忘记说了，就是说这个什么呢？是不是还可以写成什么？写成另外一种形式啊？这个是 insert before 吧，是吧？还可以写成什么？就是它吧，它怎么样？它 before 吧，是吧 ？before 啊，是 before 啊 ，before 它是不是这样的？是不是可以这么写啊？两个是不是一样的？一样的是吧？好，来看一下啊。好，这么写之后，先把这个注掉啊。是不是一样的？应该是一样的啊。好，来刷新一下是吧？是不是一样的？一样的啊，就是两种写法，大家记得啊，两种写法啊。
啊，你要理解，就是说有时候容易搞混了啊，容易搞混了，是吧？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里面有个实判标签，是吧？好，假如说这个实判标签怎么样呢？我想把实判标签放到这个 P 标签里面，是吧？那怎么放呢？那么就是什么呢？就是 dollar 什么呢？ dollar 这个啊，我先选它，它要放到它的里面，是不是？它是什么呢？应该是用 to 吧，是吧？ to 是吧？好， dollar 什么呢？ dollar 这个井号啊， span 01，是不是这样子啊？好，我要放到它的里面的后面，那是什么呢？它里面的后面是吧？那就是什么？就是 append to 吧， append to 是吧？ append to 啊， append to， 然后是这个什么呢？这个井号什么？这个 dollar p 1是吧？这样的。好，再来看一下是不是这样子的啊？好，刷新一下是吧？刷新之后，这个里面是不是有这个啊？看一下这个结构就知道了啊。是不是放到它的后面去了是吧？放到后面去了啊。好，这是关于这个什么呢？已有的节点是吧？好，假如说我前面还想放一个 A 标签，那么一样的是吧？假如我这里面再放个 A 标签吧 ，A perf 等于什么呢？这个井号啊，这个 A 标签，然后是链接是吧？链接啊。好，然后的话这个什么呢？再来一个什么 ID 等于什么呢？假如是等于这个 link 一啊 ，link 零一吧。好，同样的，我想把这个链接放到这个什么 P 元素的前面，是这样的 ，P 元素前面啊。那么一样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 dollar 什么呢？这个井号 link 零一吧。然后是放到前面是什么 ？prepend 吧 ，prepend 啊 ，prepend。to 吧 ，to 是吧？然后是这个 dollar， 然后这个什么呢？这个井号 p 1是吧？好，好，再来看一下这个效果是吧？好，来刷新一下是吧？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个链接啊？啊，有链接啊，好，点开看一下啊，啊，是这样子的啊。好，那么说，所以说我们的什么节点操作是有什么呢？有新建的节点操作以及什么已有的节点操作吧？所以说我们这个节点操作这几个操作什么呢？可以针对已有的，也可以针对新建的吧，都一样的是吧？已有的话，那么已有的话是什么？相当于是剪切和粘贴吧，相当于是剪切和粘贴是吧？比如说这个东西原来在这里的是吧？现在要放到这个地方来，是不是把它剪切啊？剪切 ，Ctrl 加 X， 然后是粘到这个地方来，是不是这样子啊？类似于这个吧，是吧？好，那么已有的那个，如果是新建的话什么呢？就是直接粘贴进来，是这样的，相当于直接粘贴进来啊。已有的话就是什么剪切和粘贴啊。好，这是关于这个节点操作啊。好，那么主要是这几个什么呢？这几个操作的话就怎么样呢？有点什么，可能顺序容易搞混了啊，顺序搞混了啊。好，那么大家可以怎么想呢？就是说这几个的话，前面这几个是吧？前面这几个的话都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被动的是吧？应该是被动的吧？前面这几个，比如说这个 append 是吧？ append 的话就是说什么意思？就是我的内部的后面要插入元素是吧？好，这个 prepend 是什么呢？我的内部的前面要插入元素是吧？这个 after 什么意思啊？我的什么？我的后面，我的外面的后面要插入元素是吧？我的外面的前面要插入元素，是这样的啊？这个应该是属于被动的是吧？好，这个后面这几个的话是属于什么主动的吧？就是说我要插入到什么呢？一个元素的前面是吧？我要插入到一个元素的里面的前面是吧？我要插入到一个元素的里面的后面是吧？然后是我要放在一个元素的后面是吧？我要放在一个元素的前面，是不是这样的啊？这个意思啊，大家把这个理解清楚就行了是吧？好，最后一个的话什么呢？就是关于删除，这个很简单，就是把它选中之后删除掉是吧？删除掉啊，啊，稍微演示一下就可以了。比如说这个把这个删掉是吧？比如说把这个 HE 删掉，看一下啊，那么就是什么呢？ dollar 什么这个井号啊，井号 HE 啊，井号 HE， 井号 title 01是吧？ title 01啊， title 01给它来一个 remove 是吧？
remove 啊。好，这个就删掉了啊， remove 删掉了啊。好，刷新一下啊，刷新一下之后这个就没了是吧？啊，这个很简单啊。如果这个东西是原生的话是很麻烦的啊，原生的话就是还要用负极来删它啊，这个太麻烦了啊。这个的话直接它自己删自己就完了是吧？删除。好，这个的话就大概是关于这个节点的一些操作啊，节点操作。好，这个的话大家什么呢啊，大家可以什么中午的时候可以再自己的再练一下好吧，练一下这几个东西啊。好。